那个不，真挂了。他们刚一下放了好几颗炮弹。我能感受到气浪。刚刚那个是几声炮声，也不是骂街骂你的，就是刚才他妈我这气浪，就我能感受那个冲击波。这会儿10点了吧？我怎么老听着我跟耳鸣似的？我感觉又有警报。我操，没耳鸣，真是他妈又有警报，妈了逼的又他妈来是吧？哎我可操！邻居好啊，做饭。他妈没完没了。晚上好啊，我是吉贤。刚眯瞪会儿，又被这个第2波空袭警报吵醒了。没事，这会儿过去了。我觉得至少证明这边的守军力量还在啊。他偷袭完了以后，这边的警戒性很敏锐。刚才那次空袭警报不知道是什么，反正我这儿没听见爆炸啊。然后刚我看新闻，就那波今儿下午那是说4枚吧导弹，除了他妈逼的炸了民房以外，什么别的都没炸啊。你们就琢磨吧，这是什么高精度制导武器，还是有什么特别军事行动？除了炸老百姓房子，然后那个，你们现在我估计网上也能搜着很多这个现场的图片了。你们也琢磨一事儿啊，哎，你们谁家那房子建筑标准多牛逼？扛完了导弹炸，除了被炸的那面墙掉了，房屋结构没事儿，牛逼吗？我特别佩服。嘿，挨他妈导弹这房都不倒，就这么讲，这才是乌克兰的房子呢。对，老房子，这还是老房子。我是不懂这建筑啊，我是不懂这建筑。我就觉得人这房子就挺牛逼的，不像那个某些地方的那个伟大的工程啊，都甭导弹炸，嘿，刮个风那墙皮都掉。然后刚下午那个轰炸完以后，我不是说出去了吗？我把那个视频待会儿剪出来，然后赶紧给您发到这后边。不光你，我也想知道这炸弹刚在身边炸完，老百姓什么反应？有没有人被吓怂了？哎，所以我也去看看去，顺便我把它录下来，您也看看。这就是空袭警报刚结束，这孩子长大了，肯定是英雄。这小家伙，嘿嘿。Hello， 哎呀，这是甭洗这车了，好家伙！哎，下楼买点东西，又碰见孩子们了。给他们狗粮去喂喂小动物。Say hi。Hello。嘿嘿嘿 ，You're как мило, да? Мило, да. Say bye bye。OK， 拜拜。今儿23号，我是齐贤。刚刚那个导弹不是刚他妈轰炸完吗？这儿是市中心我办公室附近，给你们看看这大街上什么样啊？看见卖花的阿姨了吗？啊，正常营业。看见行人啊，
啊，这个公交车上，操他妈的，生活继续，没一人被他吓死的啊！看见吗？照样他妈喝咖啡。Whatever you want. Before that, now it is I was speaking Chinese. 4月23日 So now it's right after the airstrike, and I'm in the city center with this Mr. What's your name? My name is Alex. Yes. Друзья, я родом из Украины, мой родной город Акерман, и я 15 лет прожил в Белгород-Днестровске, и 15 лет я прожил в Одессе. Я хочу вам сказать, что люди, Россия, которая бомбит наш город, сволочи, которые не понимают, что они вообще творят, потому что они уничтожают мирное население. Это ужасно. И они за это будут отвечать, а мы будем оберегать и сохранять мир на нашей земле. Поэтому, сволочи, пошли вон. Sorry, would you repeat that in English again? Okay, I will try to explain in English because my English not perfect. No, I will help you to translate. Okay, I'm citizen of Ukraine, and I would like to say now I am living in Odessa. This is my most lovely city. That's why I would like to say to Russian people, you bastard, because you destroyed my city, you destroyed my life, and you destroyed my country. And Sorry, I want to correct you. Not all Russian people, but Putin and his army. Okay. I believe we have some friend who is a Russian, and those people who smart, who doesn't support the war. There are some stupid people. That's right. That's why I would like to say to Russian military, and also this Putin aggressors, Putin huilo, you motherfuckers. Putin huilo. Yes, Putin, but not all Russian. You know, Putin make all of his citizens looks like a stupid. That's another problem. That's why I'm so angry. My fucking government. I would like to say I'm also angry because all peoples, most of Russian people support this war in Ukraine. They say yes, it's right because. Wait. Sorry. I have to correct you. There are people, Russian people, who against the war. You know what happened to them? Their government make them silent. That's why people can only hear the voice. Why Russian people, some Chinese people support the fucking war. They are smart people. I have to tell you the truth. That's why I would like to say I love my country, I like Ukraine, and I will defend my place. I'm not Ukraine, but I love here also. It's my home. I live here. I'm a resident, and here is a citizen of Ukraine. Yes, we love Ukraine. Ukraine, our country. Thank you, sir. Thank you. Слава Україні! Героям слава! Да, героям слава. This guy from China, этот парень из Китая. This guy from Odessa. Yeah. 哎，差点忘了，那个烤肉店今儿晚了，关门了。我这儿吃那个叫什么 doner，烤肉卷儿。刚才那朋友呢，就是我在拍摄过程中，遇到的，正好他会说英语，正好他也是当地的一个小的自媒体，正好我把咱们想做的事儿告诉他了，他回头会去找，当地有手艺的、有本事的，啊，能够挑头做事儿的这些人，回头呢，咱让他们，做一些项目介绍、自我介绍。您注意关注，明后2天，我有进展，我肯定在视频里跟大家汇报。好，我先吃我东西啊，回头聊，拜拜。哎，对了，看一下环境啊，这是刚被他妈逼轰炸完的奥德萨的市中心，看见了吗？生活照常，没一个被他吓得躲在防空洞里的。看见小孩子了吗？哎，这就这么牛逼，哎，永远打不服的一个民族。就给你们身边人看看，老百姓都这么硬气，你何况这儿的兵了，还有何况这儿的总统啊？看看这刚被空袭完的奥德萨，老百姓干嘛？有吃有喝，还得吃烤肉，哎，有可乐喝啊！哎，这是奥德萨，乌克兰，看见没？我但凡来的晚点都没座位，我去，车在那儿呢，哎，这门口都有等位了。上这超市这儿买点东西，哎，你看这多可爱，
漂亮吧？这是市中心的一家超市 Tavriav。哎，超市正常营业，东西也挺全的。我看啊，从这边进。哎，这是刚被空袭完的奥德萨市中心超市。水果、蔬菜都有，都没人哄抢。对，我也说不好哪个好吃。这是今天做的熟食啊。被炸弹炸的得想吃海鲜了。这是给楼下的小野猫的。哎，张一巴，看看咱们这儿小动物市场。哎，羡慕死他。得，走了，排队结账。命都不要的人，他妈没一个要钱的。命都不要的人，也他妈不在乎名声。哎，操你妈，咱俩过来赌命来，孙子，你不是咒我死吗？你来这儿，咱俩他妈看谁先死啊？为什么有人不爱看，还逼着他看啊？逼着自己看，看完了还得想辙，那是一份工作。我告诉你，他的工作性质是什么？他的工作性质是要不遗余力的阻止你们团结，阻止你们善良啊！我也告诉你，他们丫怕什么？他们丫就怕人们团结一致。你都不反他，你就团结一致，你就愿意去积德行善，他们就害怕啊！他们害怕的手段，就是玩命无名，玩命挑拨离间，就这么两件事儿。我还是引用台湾学者那句话，待会儿我把这视频再给您播出来，您听听，仔细听听，好吧？有的人是什么蓝，有的人是绿，但是有人极端的蓝又极端的绿，那是真红。我还告诉你，哎，看好了没有？爷没死，没死之前我干的最后一件事儿，就是把所有恨你的人都他妈集结起来，团结起来，别给人家挑啊！知道人为什么恨你吗？你自个儿照照镜子，看你做的什么事儿。你但凡干一件为人民服务的事儿，谁恨你？然后呢，我知道，就看我这段视频的各位，其中呢，你们，我相信一大部分人都是被他们贴过标签的。我今天啊，当个中间人，哎，我希望你们各位，不管什么党派，不管什么公、什么党、什么教啊，我希望你们能够不计前嫌，团结一致。你只要回去查查你们自己那个党的党章啊，宗教信仰里有没有写着让你们为天下苍生而活，有没有让你们写着为他人着想。如果有，至少这一部分，不管你们其他的哪些分歧怎么样，这一部分是不是大同相同？好，就以这个为基本原则。我希望你们从今天开始，通过看完我的这段节目以后，尝试着和之前你们不再往来的那些不同的党派宗教恢复对话，展开合作，达成你们的联盟。你们很多人的特别是党派之间，你们不是也讲究什么民主啊、共和？其实在我看来啊，这都是一个词儿。我是不知道一个民主党跟一个共和党你掐什么劲，俩都是一起的。我唯一能给我自己解释明白的，就是有人伪装成这两个党派的极端分子，相互掐，相互挑。哎，所以我之前是真不懂这些事儿啊。这不就我跟老赵，这我们哥俩都他妈有人这么挑，我就可以想象，可以理解有人是怎么挑你们的，什么蓝营的、绿营的。哎，你们是不是都是希望老百姓过上好日子？不管是你的国民
其实就是除了你以外的，但凡你们的信仰是，第一要求你自己过好啊，第二要求你除你以外的任何一个别的人也能过上好日子。行嘞，这个就叫为人民服务，好吧？你们但凡在这个一点上能够达成共识，并且你们的理念里面也是相信或者愿意去尝试以民主共和的方式去组建联盟，今天借我吉贤这张脸，列位给我个面子，这恳请你们各自相互派代表，想着恢复对话，找不着联系不上，上我底下这个叫什么留言区里边，你们相互想办法联系上。我接着玩我的自媒体联盟啊，那些个想创业的，想相互帮持一把的，我们有我们的这个商贸联盟，之前那几期怎么联系，我那儿也写了，我们还在做。对，待会儿我视频里会播那个小哥，乌克兰当地小哥会英语的那哥们儿也会帮我在这儿去联络，好吧？这就是他惹我的代价。我他妈没党派，但是我希望你们团结一致啊！你们也不用拉我入你们的党，我就踏踏实实的。咱是谁？小破老百姓，程序员，兼职的就被他们迫害了。嘿嘿，没事儿，哥们儿，我的牺牲不会白白牺牲。行了，我觉得你们都听懂我说什么了。好，对，还一点。我希望你们能够像我一样冷静理智的为那些想从某地方逃出来的人提供最大化的出行的便利啊！反正我们这个商贸公约里面的成员必须要认同，至少能够互发全球各国的邀请函，他就能出去。只要他有一本哪怕甭管是什么国家的护照，他就能出去。你们我只是建议，如果你们能够重新恢复对话，能够真的为其他人做点实事儿，这就是我的提议之一。当然其他的你们自己去做下来，以对话的方式尽量把力量集结起来。这会儿夜里的12点，我怎么听着又来警报了似的？我操，果然又来警报。懒得骂他了，没完没了的，真的。咱这天生也不是骂街的主，被他逼的，你说都是什么样？